你们见过山里的野柿子吗？来，你们看，这个呢就是它的果实，我们当地人呢叫它软枣，它的学名呢叫君千子。软枣呢一般多生长于山坡、山谷中，由于它坚韧不拔，使它呢也可以适应耐寒、耐旱等极端的环境。现在啊正值新鲜，等它变黑时才可以使用，那时候的口感呢也是软糯香甜。你看它变黑之后像不像圆溜溜的黑宝石？此时啊它的营养价值才最高，也有着维生素仓库之称。你小时候吃过它吗？一起分享在评论区吧。